你是鬼啊！白相你啦！我这穿这现现，我大细细要甲惊着哦。嗯，哎，哎，乌白蒙是蒙啥呀？都乌阮啊，啊，就是人啊。废话，我当然是人，无鬼哦。啊，无这顶款就写你是鬼啊！无你看。 看你的头，人无代无志，摕这个纸给这神师婆讲是鬼，照搞哦。这米神师婆是咱那户籍成本啦。这是我是恢复证事务所行政的户籍成本，店员就写张明月梅墨墨墨，意思就是你死去啊！你哪够好我徛伫遮啦？ 苗芬，人拢把我带出去，我有话要跟阿公阿公讲。好啦，咱拢出来，我妈咪阿妈跟阿公阿公比比。阿母，我是你的查某囝对无？是你啦。你为啥要跟我回是你啦？你为啥要安尼讲？ 你是我的查某囝，阿母骗你，我骗你啊！我不是，我不是你查某囝，我是谁？阿母可怜我啦！你别安尼，阿母，阿母不是超故意骗你的，你当时我去拄到你的时阵。 我嘛甲你认定讲，你就是灭我啦。结果，你好好你嫌你家己叫什么名，住伫倒位，你拢唔知影。我才知影讲，我去认唔对人啦。我是想讲，是天公伯疼惜我，甲你带来我的身躯庇护我。 明月啊，是你啦，阿母不是存心要骗你，好啦，你原谅阿母好不好？你原谅阿母好不好？你敢知影？这不就我原谅你就会好啊？是我的心。 我只有挂着，两面就好啊！我希望自己后面安怎，安怎才会好？别过来，别过来，阿婆啦！姐姐，阿婆，阿婆啦，别过考，安尼考吼，我拢唔知要安怎办呢。 为什么阿母来骗我？我真是心灵伊，我甲伊当作是我的外婆，伊毋过伊竟然拢是伫咧欺骗我。好啦，别哭啊！啊，伊欺骗你啊，是伊的毋对。啊，不过你想看卖，啊，伊个囡仔吼，拢无伫咧伊的身边，伊一个人安尼孤孤单单。 阿姨拄着你的时阵啊，一定是伊受不了，甲去撞见阿的时阵啊。阿姨才会甲你当作是张明月啊。拄着敏家己的查某囝，啊，就互我代替伊的查某囝，互我用别人的身份。那安尼看来，我嘛有亲人，我嘛有家己的爸爸妈妈，啊，伊是不是嘛伫咧厝里等我？我搁伫遮讲讲，这张明月做甲遮尔欢喜甘愿。所以。 你想要去找你的情人是吧？大哥，你想我敢有可能，就先讲迄个何爱佳。啊，何爱佳吼，一个不能给你出代志啊，啊，不然我呢，你根本就无可能是何爱佳。唉，但是真想要找出一个想法，就给他一个办法。你是讲去验 DNA？ 开始，我就真正是何爱佳。 安尼，我是毋是就要离开山顶，等你度假生活？啊，无着着，要么出来结果，你肯定就是何爱佳，是另外一个人啊，对无？
哟，这嘛是有可能啊。好了，你就好好考虑，我走了来，别让他走了来。唔免考虑啊啦，想想这嘛无路用，我做代志也无介安尼拖拖刷刷，严就严，至少我会当知我家己的身份。你替我把这汤猫提去杜瑞德好不好？好，我即马就去。我靠，你一个人留伫遮，都无要紧。无要紧啊，我哭拢哭过啊。心事讲予你听，我即马已经好真济啊，我无问题啊，你紧去。